道浓浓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Linda。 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混搭古着的穿搭风格和妆容重点。我今天古着的风格搭配的是苍白感的妆容，最重要的就是底妆，建议是用两种颜色去做混合，一种是自己的肤色，另外一种就是再摆一个色号，因为这样混出来的颜色刚好可以提亮你的肌肤，而且也是最自然的白度，最后再以饱和的雾面唇色去强化你的个人风格。在穿搭方面，我喜欢先选择一件主要的重点服饰，混色、混花或重复图案的裙装或裤装，再用服装上的元素去混搭配件，像是比较有时代感的包包或鞋子，蕾丝、珍珠或金色配饰都很有复古的感觉。我今天穿的是纽约购入的古着洋装，它是高腰过膝的款式，可以提高腰线，拉长身形。在衣服上面已经有很丰富的颜色和花样，所以呢，配件的选择上就是以简单线条的复古扁包跟粗跟鞋做搭配，